也带一颗显存啊，机设显卡也可以带一颗显存，是这个意思。然后呢，它这个呢跟除了这个内存还是挂 CPU， 然后呢 CPU 跟北桥之间用 HT 连接，其他的呢跟上面的45还差不多啊，跟上面的45大概是差不多的。那么我在这里呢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往后面的这个平台啊，往后面的这个平台，就是说我们这个45过来到55过知道呢，大家都知道它是一个单桥的平台，它的 CPU 和显卡呢，它的单桥呢跟这个 MCP67 这个单桥不太一样啊，不太一样。它的显卡呢不一样的地方在哪地方呢？就是在这个显卡啊，这个显卡不是在北桥里面，它的显卡是跟 CPU 在一起的。但是呢，他们只简单的把两个芯片封装在一个基板上面，封装在一个基板，甚至说他们两个芯片呢都不一定是在同一个地方做的，他们两个芯片的工艺也不一样啊。虽然是说在一颗基板上面，但是呢上面那个 CPU 呢是45纳米的工艺，而那个北桥呢还是老式的65纳米工艺啊。那么这一代55的平台过后呢，那么英特尔就推出下一代的了。下一代的呢就是说 CPU 跟显卡呢只有一颗芯片了啊，那真正的就是在一起了，不分 CPU 和显卡不再区分了。那么 AMD 呢也在准备着这个型号，而且 AMD 这个型号呢就是说提出的时间比英特尔提出的时间长。现在就是测试的品呢已经出来了啊，已经出来了。那么英特尔呢也在准备之中，所以说从后面开始呢，英特尔跟 AMD基本就一样了，以后就基本就不再有区分了。他们两个的结构呢啊，架构从下一代开始，两个架构就没有什么变化了，两个架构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如果什么不标明的话啊，基本就是一样的了。这个学修文件为什么67在汉好的情况下还是点不了？这个 MCP67 它这个很奇怪啊，它有的时候有年代的讲法，有的07的换08的点不亮，有年代这个讲法，这个现在不太确定啊，确定，但是经常遇到这种事情啊，然后我们讲一下他们的假负载啊，讲一下这几个型号用的假负载。那么假负载的要求呢，就是说正角定义就可以了啊，正角定义相同就可以了。在这上面我们讲的这些平台里面，855和915，它们的假负载是一样的，因为它们的正角定义是相同的，所以他们用的假负载呢是同一种的。但是呢，这两个 CPU 呢并不能完全互代啊。你看有的机器呢它可以点得亮，有的机器呢就是说也许能点亮啊，但是这个没有通用性啊，我们在背 CPU 的时候呢，最好两种都要有啊。那么945的呢是单独的一种945往后的机器呢有单核和双核的讲法啊，但是对我们来讲这个没有意义啊，它们单核和双核呢它都是一样修，假负载也是相同的啊，假负载也是一样的。